大家好，我就是吐槽烂片250集说电影这虎的老车。这两天吧，有不少朋友让老车去追一部名叫《唯有暗枪来》的剧。我现在正好这会儿也没什么事儿，于是就去追了追。结果这一看不要紧，看完我是倒吸了一口冷气呀！这家伙全剧的主角可以说没有一个是正常人的，而且这剧说实话，无论站在男女双方谁的立场，诟病都一大堆。而且咱都不用和大伙儿分析什么剧情逻辑，何况他这剧也没什么逻辑。你说本身故事背景就是架空的，而且还是个穿越剧。如果你要按照古装剧的逻辑说这剧的话，那这剧根本就没法看了。所以咱们只能分析他这里面的人物。首先开头没啥说的，剧里也没交代这剧发生在什么时候。总之就是在一个山高皇帝远的县城里，有一个大家族仲家，他们家呢是以制作香料熏香闻名的，有名到连当朝皇帝的姐姐都下嫁到他们家了。当然这也使得在当地的县城里县令说了都不算，只要是发生点啥事儿，那都必须得请示仲家现如今的大老板，也就是长公主的嫡子小五。这不，由于小五的父亲早逝，所以他很快的就接管了仲家的产业。用现在的话来说呢，他就是仲氏香料公司的董事长了。当然这公司也不光他们仲家一人说了算，里面呢还有其他3股势力，其中有之前和老董事长一起拓展市场的副总老华家，也就是咱们女主钱姐他们家。还有一个呢是外聘来的新晋副总老穆家，也就是咱们女二小穆他们家。而最后一个吧，就是与董事长小五同一师门的师兄，也就是公司的2把手咱们男二蓝哥。可以说全剧主要说的也是仲家企业里这4伙人的事儿。这不，由于女主钱姐和女二小穆同时看上了地位仅次于董事长的蓝哥，然后咱们钱姐心里这边呢就不平衡了，再加上自己老爹在公司的地位也受到他们穆家的挑战，于是呢他就和他爹合伙设计了一个套，栽赃说他们穆家侵吞了公司大量财产。然后女主这边呢还借此机会用了一招仙人跳，忽悠男二把自己给娶了。可谁正想天算不如人算，就在穆家一家老小被判刑抄家的时候，女二不知道怎么回事就逃出来了，还恰巧让咱们蓝哥给救了。至于救他的原因吧，也很简单，就是不太相信他们家能侵吞公司财产。然后最后他俩暗中一查，这才发现是女主他们家在背后搞的鬼。最后官府就把女主他爸给咔嚓了，而女主家剩下的这些家眷呢也被流放了。可以说女主最后也是这么凉的。也正是从这时候开始，女主就直接穿越到了之前和男二结婚的时候了。而这时也正是女主还没准备把女二家赶尽杀绝的时候，所以从这儿开始都不用我说，大伙闭着眼睛都知道她这穿越剧是咋回事。无非就是女主在看到自己因为陷害别人而把自己弄得家破人亡之后，就打算不作恶了，然后再根据穿越之前的剧情流程，把之前的错误决定全都给规避了，最后完成自我救赎的故事。像什么之前非得撺掇他爹落井下石逼死老穆家，这回呢直接改成了劝他爹去老板面前求情了。而之前呢和外部势力合谋算计女二，这回也不算计了。总之就是女主性格来了一个180度的大转弯，把一个曾经张扬跋扈的千金小姐瞬间就变成了一个不得罪人的老好人了。真的，就这剧情你让我怎么说呢？不能说是俗不可耐，那也绝对是乏善可陈。说白了，这玩意儿不就是给女主固定一个死局，然后穿越回去给自己纠错吗？真的，要是这么编的话，那啥剧都能改成穿越剧。说白了，李云龙现成都不用打了，穿越回去直接把那姓朱的内应干掉，意大利炮都省了。莲花楼里也是，李相夷也不用被这些白眼狼骗得团团转了，直接穿越回去把四无门一解散，带着乔婉敏直接远走高飞多好啊！所以说就这种固定一种结局，穿越回去给自己纠错的剧情，来大伙你说说这剧有啥意思？你要说像《延禧攻略》里那种女主处处怼人的爽剧也行，至少咱无法揣测女主之后的行为呀。但你这剧情就不一样了，说白了，女主只要把之前犯的错全都给规避了，剧情随便你怎么编。当然像这种网络小白文的套路，有的朋友喜欢看也没什么毛病，更何况爽文也不是说没有好的，像什么《庆余年》《鹿鼎记》都算是主角出道即巅峰的爽剧。但这剧最大的问题它不是故事问题，而是剧中的各个主角一个个堪比当代奇葩。那真是你无论从古代还是现代的角度看，这剧里面的主角就没有一个是正常人的。不信咱就先从女主钱姐开始说啊。首先女主因为穿越，从一个张扬跋扈浮于表面的绿茶，直接变成了一个谁都不得罪的老好人，这我可以理解，因为她流放的时候受过苦，再加上不想重蹈之前家破人亡的覆辙，所以她必须改变之前的想法。但女主你不能因为你是穿越过来的就把自己标榜成道德圣母吧？这家伙可看他是穿越回去的了，巴巴的把自己家里这点人全都给扒扯一通。这不先是怼他爹教女无方枉为人父。女主的灵魂3问：那为什么在我假冒别人身份时，
父亲不告诉我不应该这么做，不应该这么做。在我下药设计仲夜兰时，父亲为何不告诉我，女子不应该如此自轻自贱？自轻自贱。为人父母，不就是应该在子女不懂事、做错事时及时纠正吗？好家伙，你这一套孝子拳下来，都把我给吹蒙圈了啊！合着你自己干的坏事儿，全都是你父母的锅呗？对，咱得承认，以大伙的视角看，他爹确实有疏于管教、溺爱孩子的责任。但这城里谁不知道你是精通琴棋书画的大才女啊？难道书里没教过你做人的道理吗？哦，别人都不敢干的事儿，你去干去，一会儿爬到人家男人的床上，一会儿骗人家男二的感情。来，你告诉我，谁16、17岁像你玩的这么花？说白了，这玩意儿有人规劝固然重要，但你自己也得往好道上走啊！不能说你自己一干点啥事儿都得让父母在旁边看着吧？按照他这逻辑，父母在外常年打工的，父母在厂子里白班倒夜班的，那这种家庭的孩子全都学坏了。讲话了，父母为生活忙碌，没时间管你，你自己不知道自己什么事儿该做，什么事儿不该做呀？说白了，影响一个人三观的因素有很多，接触的圈子、家里的教育、自身的学识、生活的阅历，这些都是。但如果说把锅都甩在自己父母身上，那我只能说你这人也不咋地。而且这还不算完，紧接着说完他老爸，又开始鄙视自己老妈，是吧？因为他老妈总是偏向女主一奶同胞的亲哥，于是他就有点闹小姐脾气了。但是他老妈偏向他哥也是有现实原因的，因为他老妈小时候就吃过这方面的亏。咋回事呢？女主她老妈当年虽然是嫡出，但毕竟是女儿身，那时候家里都重男轻女，再加上家里接班的早晚都是庶出的儿子，所以女主她老妈从小就不怎么得宠，缺乏安全感。等到结婚有了子女之后吧，也是不管女主她哥怎么好色怎么纨绔，女主她老妈都要护住这唯一的儿子，因为在她的意识里，只要保护好儿子，他们娘仨就不会因为庶出的事威胁。等到孩子长大了，自己也能安心的去。结果你听听咱们钱姐说个啥啊？也是，娘没有经历过生死，这样想也是正常的。正常。说实话，大姐你这话我属实是理解不了。咋的，经历完生死，站在你老妈的这个位置上，你就不这么想了？你不能总拿你的认知去衡量一个有童年阴影的人吧？可他哥也是说他们过惯了锦衣玉食的日子，不愿意变成普通人。你说你这不纯纯的道德圣母吗？谁都知道由俭入奢易，由奢入俭难。这放着丰衣足食的日子不过，非要去过乡野生活，咋的？你真以为古代的普通人都那么好过呀？大哥，这是古代，不是现代。真的，女主能说出这种话，显然是没挨过社会的毒打。不信真要给她放到一个市井小贩身边长大，她就不这么想了。说白了，这种行为就是典型的放下碗筷骂厨子。而且最主要的是，你喷这个喷那个的，你自己活得真实也行啊。这家伙一会儿故意烫伤，一会儿自己拧自己大腿的，戏演的比谁都足。当然不光是他，男主这边其实也不是什么好饼。你看，身为众家的话事人，居然直接看上了自己的嫂子。虽然咱说这不是亲嫂子，那也不行啊。你师兄的媳妇你也惦记，咋的？你真把自己当相声说了？好吃啊，不如饺子。哦，好玩啊。其实你要说他心里惦记吧，咱大伙也没法喷他。哎，结果这货听说人家小两口闹离婚，二话不说，直接就把女主薅到小屋里面给自己上药，还说要帮助他们离婚。真的，这一幕不是老车瞎联想啊！你说你这和西门庆与潘金莲有啥区别呢？说白了，中间不就差一个拱火的王婆吗？哎，不对，应该说男主就把王婆的活给干了。当然不光这一次，有一次俩人大半夜的不睡觉，男主还把他带到顶楼上喝酒去了。你就说这剧搞不搞笑吧？这知道他俩的是叔嫂，不知道的还以为是什么火爆友呢。不过讲道理啊，咱们狼哥戴的这绿帽呢，其实也不冤。为啥这么说呢？虽然说咱们钱姐呢之前对男二隐瞒了不少东西，但是在关键时候确实为男二挡了一剑，还差点因为这事儿领了盒饭。所以说这救命之恩你不能恩将仇报啊！可没想到就在咱们男二纳小莫为妾的这天，女主他哥喝多了，稀里糊涂的就出现在他洞房里了，而且俩人衣服也没脱，问也没问呢。男二一看到这场面，就以为女主他哥调戏了小莫，于是就受不了了，就要杀了女主他哥。其实这倒也没啥，自己成了牛头人，是谁都生气。但你不能因为女主就在你面前为他哥求了个情，你就要杀女主吧？这说白了，如果不是男主过来，咱们钱姐就领盒饭了。你说我说他一句忘恩负义过分吗？
同样，女二小木也是口口声声的骂女主虚伪，要揭开人家的丑恶嘴脸，结果自己也活成了女主那样。这不，后面为了给自己曾经的丫鬟报仇，宁可不要自己名誉，也要冤枉别人坐牢。你说你不虚伪吗？虽然说女主她哥不是什么好东西，逼死了你之前的丫鬟，但你一边冤枉女主她哥，一边在这婚礼整这么一出，然后再利用男二的感情收拾别人，我想你这做法也没照他强哪儿去吧。当然，作为咱们观众来说，肯定看不上这样的人设。结果没想到咱们女主一看自己亲哥被诬陷，她又蹦出来怼了一顿女二。我也不会眼看着你给他妄加罪名，可是你若是再使用这种阿杂的手段，我也不会置之不理，置之不理。真的，这话谁说我都不带说啥的。但大姐，你说你有什么资格说这话呢？说白了，女二之所以流落到今天这步田地，难道不是你构陷的吗？你光明正大了吗？哦，让我当妾，给我老爸流放3年，之前我们家妻离子散的事儿就一笔勾销了。你之前下三滥的手段不比我多了？真的，我要是女二，我高低得和她掰扯掰扯。这家伙就好像长得你是受害人似的。反正我不知道各位喜不喜欢这种网文流水剧啊。总之，在不考虑背景故事和剧情逻辑的情况下，就单纯的看这里面的主角行为，你都没办法给这剧多高的评价。全剧也没啥能立得住的人设主角。行了，我是老车，咱们下期再见。